走进进通，雄伟的五层办公大楼展现在眼前，现代化的标准厂房，花园式的生活区，餐厅，多功能会议室，到处洋溢着企业向更高更远发展的勃勃生机。长治市进通荧光磁材有限公司，占地44.5亩，是一家集科工贸为一体的稀土与铁棚生产经营企业。公司创建于1999年9月3日，主要业务为稀土与铁棚永磁材料的生产、加工、销售及出口。目前生产有光柱、方块、跑道、瓦片、圆环及异形飞镖铝铁棚六大系列，28个品种，1600多个规格，产品主要应用于家电工业、风力发电、永磁电机、航空航天等多个领域。公司拥有真空速凝炉、真空破碎炉、四缸磁场压机、新型气流墨、烧结炉等先进高效的关键工艺设备，采用全封闭无氧工艺生产，铝铁棚制造技术在行业中处于领先地位，多次给三星、苹果等知名外资企业供货，受到广大用户的一致好评。我公司全体员工以质量求生存、创新求发展为宗旨，竭诚为新老客户提供全方位的优质服务。